今天的网友投稿，老规矩，我们先来看视频。有条件卖个实物的吗？哎呦我的妈！网友的建议非常中肯，我们来看下一个。马老师是唯一一个靠失败成功的男人。马老师还是非常优秀的。我们来看最后一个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孩子的天赋在二胡上？